又是一个海尔的洗衣机。现在打到洗涤模式，水位设定到27，大家可以看到并不进水，一启动就运转了，但是里边是没有水的啊，直接就转，也不进水。这个轮盘直接就转啊，里边是空的。这种情况是电脑板虽然没有水，但是它检测到里边有水了，这说明什么问题呢？还是水位传感器可能出问题了。一会儿咱们就给它换一个试试。如果换上还不好，那就电脑板坏了，不容置疑。现在就开始拆解，关机断电，拆上盖，水位传感器就在这个位置。上盖打开以后，把这个盖板拿掉，水位传感器就在这个位置。这么看，上面已经锈得很厉害了，全生锈了，连掐子都已经锈得快要断了。把它更换一个，一拽就拿下来了。上面就有2根电源线，一根是导气管，直接插上就可以了。正好我拿了一个这种水位传感器，海尔的用这种传感器的特别多。这个传感器一般只有2种，一种是2根插件的，就是这种；另外一种就是3根线的。一会儿给它更换上，2根线一插，导气管一插就完活。现在水位传感器更换完毕，通电试机。直接就开始进水啊，不过一开盖就停。能听见进水的声音，哗哗的。等一会到水位了，看看洗衣机运不运转。现在轮盘不转了，开始进水了。水位传感器换完以后，一定要试一下洗涤和脱水，都要测试啊。测试完没问题才能收工。等水位加到了，看看能不能转起来。现在水位到了，洗衣机开始正常运转了。完全没问题，一会儿再试一下脱水。现在这台洗衣机刚刚洗涤完了，进入漂洗程序，正在甩干，甩干也完全没有问题。这样这台更换水位传感器的洗衣机就维修完毕了。像海尔这种洗衣机，水位传感器坏也是比较常见的，坏了以后会出现各种故障，基本上换上以后就会解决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